赵乐际缺席两会闭幕与复出背后的政治信号。赵乐际又回来了哈，真快呀，病好的真快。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2025年3月13日星期四，欢迎大家收看本期内部视角看中国。中共全国人大常委会的委员长、政治局常委赵乐际同志最近在全国两会闭幕时，这个异常举动引发了外界的广泛关注和猜测。3月10日、11日，他罕见地缺席了全国政协、全国人大闭幕会等重要场合。官方给出的解释是呼吸道感染请假。然而呢，中共高层一向对领导人健康讳莫如深，此番公开因病缺席被认为不同寻常呀，于是乎就引起了各种政治解读。3月12日，赵乐际高调露面看望两会新闻工作者，迅速复出于公众视野。天哪，这好的真快呀！这一系列的反常现象背后隐藏着怎样的政治背景和信号？那么我们今天就从中共内部视角进行一个深入的分析，剖析一下赵乐际的政治背景，是吧？缺席闭幕式的真实原因的猜想，以及他迅速复出的政治考量，探讨这是否意味着中共高层暗流涌动，赵乐际与习近平的关系出现微妙变化，亦或是另有深层次的考量，并且我们需要研判一下赵乐际未来的政治走向。节目开始之前，老杜再次拜托各位朋友别忘了点赞、关注、加会员，因为 YouTube 的经理一再提醒我这一点，是吧？小姑娘批评我这个节目互动率太低，所以流量和质量严重脱节，我也不好意思，所以在这里拜托大家，辛苦大家给点个赞。如果你爱听的话，不爱听就算了，没关系啊。那么言归正传我们首先来探讨赵乐际的政治背景与角色。赵乐际出生于陕西的官宦家庭，1957年出生于青海西宁，仕途起步于西北地区，曾任青海省长、省委书记，后调任陕西省委书记等职务。他早年并非团派或太子党的核心，但是凭借地方治理经验和务实工作作风进入中央视野。2012年中共18大后，赵乐际入京担任中组部部长，主掌全国党政军高级人事安排。这一关键岗位上，他大量提拔了习近平的信任的所谓的亲信干部们，被视为习近平的组织人事工作的大管家呀。2017年，赵乐际晋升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并出任中纪委书记，执掌中共的反腐大权。在习近平的第二任期内，他协助发动大规模反腐运动，清除了习近平的异己，也强化了官场对核心的敬畏与忠诚。那么凭借反腐的战果，赵乐际跻身领导的核心圈，中共核心圈子被外界视为习家军的一员，甚至与习近平有陕系的渊源，也就是赵乐际的父亲与习近平的父亲习仲勋之间是有私交的，他们是属于世交。这种背景就是赵乐际成为习近平高度信任的自己人，在中共权力构架中的地位是相当显赫的。当然，赵乐际在中共的权力序列中排名第3，担任全国人大的委员长，这一职位名义上是国家的最高立法机关的领袖，相当于西方国家的议会议长，而且属于国家主席的顺位继承人。但是由于中国的政治体制下，这种人大的主要职责就是形式上通过中共高层的决策，把这个中共高层的意志转化为法律，被外界定义为叫橡皮图章。尽管如此，全国人大委员长仍属正国级的要员，是中共权力金字塔尖的成员。在习近平集中权力的体制下，赵乐际的角色更多的是配合党的意志，完善法律程序，确保习中央的政策主张通过法定程序去落地。他既是习核心决策的一员，又负责掌管立法机关，为中共重大决策背书。在这样的框架中，赵乐际一般被视作是习近平的支持者和他的执行者，其个人影响力主要体现在贯彻习近平意志、维持体制稳定方面，而非进行独立的政策创新。那么接下来我们就要讨论一下赵乐际缺席两会闭幕的这个动机。
到底是健康还是亦或是高层博弈的结果。赵乐际在全国两会闭幕前后的突然缺席，那不同寻常啊，引发了外界的多种猜测。按照惯例，作为中共的人大委员长，他应当主持人大闭幕会啊，而且呢，结合要和其他的政治局常委一道出席政协的闭幕会这种闭幕仪式。但今年3月10日的政协闭幕仪式上，那么和3月11日的人大闭幕会上，赵乐际皆未露面。人大副委员长李鸿忠在人大闭幕会上代表这个赵乐际主持时宣布，赵乐际因患呼吸系统感染请假，由他受主席团委托来主持大会。这是由中共官方首次对现任政治局常委缺席给出的健康原因的解释，明显有别于以往对高层健康情况绝对保密的原则。那么官方的说法呢，与这个反常之处就在于，表面上看赵乐际缺席是因为生病，这是最直接的解释嘛。但这个说法呢，因为其反常性而饱受质疑。首先，中共高层的健康状况一向被视为国家绝密，如今却高调宣布呼吸道感染，本身就不同寻常，被认为是迫于场合需要而不得不给出的交代。其次呢，也是近20年来首次有政治局常委缺席如此重要的年度会议。根据路透社报道，自本世纪初以来，从未有过政治局常委在两会这样的高规格场合无故不到场。那么此次赵乐际的缺席真的属于破天荒之举，连国外媒体和分析人士都注意到了，这种情况是极为罕见的。那么更为罕见的呢，是病因是不能出席闭幕式之后，却高调健康地出现在了会后的记者答谢活动中。很显然，这是对外宣示老赵不是真的病了，我是不想参与呀。正因如此，那么单纯以生病解释很难平息外界的好奇。那么人不禁要问了，是否还有深层的动机导致赵乐际未能露面？这个高层政治斗争的猜测呀，在中共政治语境中，因病这种缺席往往被视为某种不吉祥的信号，不吉利啊。历史上多次先例都表明，高官因为所谓的健康原因消失，其背后可能隐藏一个非常深刻的政治风波。例如前外交部长秦刚在2023年就以健康原因缺席外交活动，随后却长时间神隐，最终被证实因个人问题下台。再如2022年中共20大闭幕式上，前国家主席胡锦涛被突然有工作人员就是给架离现场，事后呢，官方称他是健康原因，是吧？身体不适。后来呢，这个外界就多解读为此举是象征着习派对前朝的这个清理。基于这些先例，有观点就怀疑赵乐际此次缺席是否也属于权力斗争的一个角色。那么他是不是出事了啊？是否在高层内部遭到了某种政治挫折，甚至被习近平当局给逮起来了？具体而言，有分析猜测赵乐际可能卷入了中共的高层的暗流啊，例如在某些政策或人事问题上与习核心产生了分歧，从而以身体不适为由暂避其锋芒。另一种揣测是，作为长期掌管纪检和人大的这种重量级人物，赵乐际手中掌握着大量干部的问题线索呀和人脉资源，或许引起习阵营中的其他强势人物的戒心，进而受到了牵制。然而这类猜想目前缺乏实质证据支撑，从现有信息看，无论是官方渠道还是权威媒体，并未暗示赵乐际遭遇政治调查或者是内部批评。相反，过去几年一直严格追随习中央的步调，那么公开场合从无异常表现，也没有异议表态，也从未出现过政策主张上的这种明显的偏离。因此，如果说有高层斗争，那更大的可能是在集权体制内部的一种预防性动作，也许只是谨慎隔离了可能携病的领导人，那么以保障会议顺利来进行，却被外界给放大解读为政治风向变化了。这当然这可能是中共的内部的一个最乐观的看法。
健康因素的可能性这个问题也很大，是吧？当然，最简单的解释往往有可能是最接近真实的。赵乐际可能真的是一时罹患流感或呼吸道感染，不适宜长时间出席这种的大型会议。在每年3月北京两会期间，据说现在北方正值春冬这个交叉这个流感季节啊，特别高发的。加之之前新冠疫情余波未平，很多高龄官员这个感染这个流感以后，短期休养是正常的。然而呢，由于中共官方过去这个秘而不宣的这个惯性，此次破例公开病因，反倒激起了更多联想。如果纯粹是健康原因使得赵乐际无法出席闭幕式，那么选择缺席本身也可能是经过政治考量的，既要保证大家的仪式的严肃进行，不让一位病态不适的这种常委硬撑在台上影响形象，又要通过由李鸿忠代替主持来表现出党内权力运行的平稳，不致失序。因此这种情况下，缺席那是一种技术性安排，技术活呀，未必包含权力斗争的这个含义。这可能也是中共内部一个自若干的看法，当然我不这么认为，这是中共内部的其他人的一些看法。那么第三个方面就是赵乐际迅速复出背后的这种政治信号的问题。在缺席风波引发各种传闻之后，仅仅过了1天，赵乐际便高调复出，公开露面。这好的也忒快了，头一天还开不了会呢，缺席了政协会人大会，那家伙一转身就好了，红光满面见记者去了。这一速度之快，是吧？姿态之及时，本身就是一种值得玩味的信号。大家看啊，3月12日下午，他出现在人民大会堂，看望参加14届全国人大3次会议报道中的中央主要新闻单位的负责人和新闻工作者，并代表大会主席团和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常务委员会向他们表示慰问和感谢。当晚，中央电视台新闻联播在黄金时段报道了赵乐际出席活动的消息，给了他很多特写画面，等同于向全国和全世界观众证明赵乐际委员长平安无事，仍旧正常履职，没有被习主席给抓起来。这种精心安排的曝光，无疑是对前一日各种揣测的辟谣和回应。同时我们要注意到，内部维稳与统一的这个展示，这可能是中共的一个态度啊。赵乐际的迅速复出，首先传递出中共高层希望展示团结稳定的信号。高层深知呀，像赵乐际这样的排名第3的领导人缺席重要会议，势必会引发谣言四起，对政局稳定不利呀。因此呢，就通过次日让赵乐际亮相，并由官媒高调报道，可以有效地平息外界的不安与臆测，那么表明党中央内部并无裂痕。正如有评论所指出的，央视此举等于打破出事谣言，告诉外界赵乐际依然在岗，中央一切正常。这种公关式的露面，实际是一次政治消毒，消除内部不稳传闻对党心民心的影响。那么释放的信息含义有哪些呢？其次，这次露面啊，他就选择了看望新闻工作者这么一个场合，耐人寻味啊。媒体呢是舆论风向标呀，赵乐际露面感谢媒体报道，是在借媒体之口澄清自己的状态，同时呢强调党中央对于两会宣传工作的重视。他在讲话中特别提到要突出报道习近平的重要活动，畅想中国经济光明论等等。那么这些呢都体现在他依然忠实执行习近平中央的个定调，没有任何偏离。这番言论通过央视画面播出，等于公开宣示赵乐际对习核心的拥护和配合依旧如常。那么从政治信号上看呢，他的付出并没有夹带任何的异声，没有流露出不满或者是异议的蛛丝马迹，反而表现出更加积极的与党中央保持一致。可以说这一露面呢，既向世界外界证明了他个人的安然无恙，也向党内表态自己的立场坚定，没有任何原因与习核心说是离心离德的问题。那么对应非常之举的非常安排，值得注意的就是官方在如此短的时间内安排赵乐际公开活动，本身也是
非常打破常规的这种行为，显示出此次情况的特殊性。一般而言，政治局常委的日程安排呢，需要经过周密考虑的，而临时增加这场会见媒体的活动，很可能是最高层需要紧急决策的一个结果。联系到外界对于赵乐际缺席的各种敏感猜测，当局此举显然有意淡化事件的影响，将一场可能发酵为政治波澜的异常，那么迅速拉回到正常轨道。这也从侧面说明习近平不愿因赵乐际的个人变故而引发任何对权力格局不必要的联想，高层有意以最快的速度在止摇，以维护党中央的权威的形象和稳定。第4个方面就是不满习核心还另有深意的问题。对于赵乐际这个异常的举动，那么有一种解读是说，他可能对习近平有所不满，甚至借缺席闭幕式的方式来表达他的态度。那么这种猜测有多大可信度呢？内部角度来看啊，公开翘班是吧？示威在中共高层那是极其罕见和危险的。理论上赵乐际不大可能以如此高调的方式来表达不满，但是从赵乐际这个你看啊，他那个画面上说全程拿着稿子在读稿这个异常举动来看的话，似乎赵乐际在向外界宣示，哎，我老赵说的都不是我心里话，我所说的都是他们写好的稿子，让我来念一念，走个过场的，平息一下外界的政治猜想而已。那么这一系列反常的举动说明了中南海的政治局势的复杂性啊，这个分析是有道理的啊，我是比较认可这个分析的，我就是这么分析的。一方面我们看到赵乐际一直被视为习近平的亲信和坚定的同盟，在中纪委书记任内，他为习近平反腐那冲锋陷阵呀，扮演了清除政敌、震慑官场的重要角色。他是习近平巩固权力的功臣呐，有一条好狗的魂名。这样的履历就决定了赵乐际与习近平的利益是捆绑关系，捆绑得很深呀。那么他缺乏倒戈的动力和空间。其次就是习近平自上台以来，那么他已经打破了高层分权的传统，实现了权力高度集中这么一个状态。在当前的政治格局之下，任何常委的个人影响力都远远无法与习近平去相提并论的。公开对抗那只会是自取灭亡呀。赵乐际深谙体制规则，所以说他绝不会天真的去公开对抗习近平，那无异于政治自杀呀。另一方面，中共近年来因为反腐风暴中很多人被抓的这个人呢，像唐一军啊、李鹏鑫这些人，都是赵乐际的密切关系人，或者说是有比较大的利益输送关系的。反腐实际上指向赵乐际的，赵乐际心存不满的传闻早已有之。那么有关习近平对赵乐际要动手的内部消息，那也是时有透露。老杜之前的节目中也曾经讨论过，这点咱们毫无疑问，这是非常重要的啊。再来看看赵乐际复出时的表现，表面上看，他在公开活动中对习核心的拥护那溢于言表呀，强调的是党中央集中统一领导，突出习近平的重要领导地位和政绩。这种表态与其说是客套，不如说是一种政治宣示。但是他高高的举起稿子这么阅读，本身似乎在传递着一种非常强烈的政治信号。由此推断，赵乐际缺席更可能是源于他对习近平中央的不满和抗议啊。他的火速复出又属于组织安排，上命难违啊。那么是否存在其他深层次的政治考量呢？在老杜看来，这件事本身也就体现了习近平在党内施加高压控制与监控的一面呀。一种可能性是假设，是吧？说当时赵乐际以身体健康原因为由拒绝出席会议时，或者是说赵乐际被控制以后，习近平当时决定赵乐际不能出席，但是随后呢，习当局又立即意识到此举可能引发众多联想，从而导致政治上的不稳，他就迅速进行了应对性举措，包括控制信息发布啊，所仅提出了说是这个叫呼吸道感染这种语言不详这么一种叙述，而且呢，安排行政班子有序顶替，以及及时让赵乐际来出面灭火，安排他去读稿子去，他敢不去吗？这就说明习核心对于任何足以引起政治联想的细节都是高度敏感的。
哪怕是权臣的短暂缺席，也不允许被解读为权力裂缝啊。这背后反映的深层政治考量是维系权力稳固，压倒一切呀。在这种考量之下，赵乐际个人的实际情况反而变得次要。如何向外界呈现班子团结稳定，那才是重中之重啊。还有一种可能的考量就是党内警示的效应。高层或许是想借这次小风波来敲打其他干部，即便是位高权重的赵乐际之流出现异常情况，也会立即被聚焦和应对。任何人都需要谨言慎行，这个绝不可以有越轨之举，是吧？那么赵乐际本人呢，迅速复出并被强迫高调表忠，某种意义上也是在向全党这个重申效忠榜样的动作。这种传达出的信息那是明确的，在习近平领导下，个人不得有异心，必须随时与党中央保持一致，否则哪怕一丝风吹草动都会被高层关注呀。因此与其说赵乐际对习近平不满，不如说整个事件凸显了习体之下人人自危的微妙氛围。高层对每个人都必须小心维护政治忠诚的形象，连一次意外缺席那都需要谨慎的处理和弥补，也算是煞费苦心了。我们谈的第5个方面是当前政治格局下赵乐际未来走向的问题。结合当前中国政治格局，可以预见赵乐际的仕途走向很大程度上是取决于习近平的安排和信任的程度。那么作为常委中年龄较大的成员，68岁了，赵乐际按中共传统本应该在下届换届时退休。然而呢，习近平时的用人规则则越发难以以年龄常规来进行论断。政治忠诚度和实用价值那才是关键考量。就赵乐际而言，此次缺席复出风波后，他短期内很可能会维持现有的职位不变，以示局势平稳。他已经通过迅速露面来表达了忠诚，化解了外界的疑虑，表现自己仍是习团队的可靠一员。只要习近平对其信任未曾动摇，赵乐际将在全国人大委员长的位子上继续履职，配合推动党中央习近平的立法议程，是吧？包括通过各项重要的法律和人事任免，为政府的各项施政提供法律背书。然而从长期来看，赵乐际的政治生涯大概进入尾声了。他在20大上留任常委并转任人大委员长，某种程度上是功成身退的迹象。由实权极大的纪委书记转到礼仪性色彩浓厚的人大岗位，意味着其权力高峰已过。预计到2027年以后，中共21大人事调整时，那么赵乐际将年纪届满71岁，届时呢，很可能会被成功的隐退。即便习近平打破7上8下惯例，提携心腹，那么考虑到赵乐际的年龄和资历，他大概率将让贤于更年轻的亲信。然而在卸任前这几年里，赵乐际仍有影响力的空间，他可以利用人大平台巩固自己的政治遗产，确保一些立法工作和反腐败法规的完善，以体现他在反腐和法治领域的贡献。这也有助于习近平树立制度化治理的一个形象。习近平需要像赵乐际这样的资深干部把反腐成果法治化，将习近平思想融入法律体系。赵乐际呢，则可藉此展示忠诚，并延续其个人政治价值。与此同时呢，赵乐际也需要格外谨慎地维护自身的清誉和安全，爱惜自己的羽毛。近年多位高官出人意料的下台，如孙立军、傅政华等人，以及秦刚事件，就说明习近平在他的眼中个人忠诚永远高于功劳。赵乐际虽贵为习近平的肱骨之臣但是他并非没有被问责的可能。他过去掌管纪检期间，倘若日后爆出任何纰漏，或者说他亲信出事了，那么其出于维护反腐声誉，也可能让其承担责任。因此赵乐际接下来他很可能要低调行事，避免其成为舆论焦点，安稳守成至退休。在公开场合，他会继续主动与习核心保持高度一致，杜绝任何可能被解读为异议的言行。
好了，我们接下来再说一说大局判断的问题，这到最后了。当前中国政坛进入了习核心高度集权的阶段，习近平身边的常委们更像是执政团队了，而不是权力分享者了。这个赵乐际呢，作为其中的一员，其个人荣辱进退与习近平统治稳固是息息相关的。此次事件反映出中共政治中高度的不确定性和神秘色彩，即便地位尊崇如赵乐际者，那么一个寻常的缺席都可能引发滔天的波澜。这恰恰说明在强人政治的格局下，高层权力的运行那是缺乏透明度的，外界只能通过蛛丝马迹来去猜测这种权斗的风云。赵乐际的未来也取决于这场猜疑游戏中他的每一步谨慎的选择。好了，朋友们，时间关系，我们今天节目先到这里，感谢各位朋友的收看，欢迎大家不吝赐教，积极留言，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见，谢谢各位。